丰岛海战是中国与日本真正意义上的第一场近代化海战。1894年7月25日凌晨，朝鲜牙山湾外的丰岛海域笼罩在黎明前的寂静中。大清北洋水师济远舰与广乙舰正护卫运兵船飞京号卸载。这时的舰队指挥官方伯谦得知日舰即将要来，他心里忐忑不安，担心遭到日舰的攻击。方伯谦想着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他丢下了正在卸载的运兵船飞京号，率领济远舰和广乙舰起定返航回国。没想到的是，命运的天平倒向了飞京号，却没有倒向临阵脱逃的方伯谦。飞京号在没有任何军舰警戒的情况下，有惊无险地完成了卸载，而方伯谦率领的济远舰和广乙舰在离开牙山湾时却发生了意外。凌晨5点30分，济远舰进入到了丰岛和宫井岛之间的狭窄航道时，瞭望兵发现有3艘日本军舰正全速逼近，他们是日本联合舰队第一游击队的吉野、浪速和秋津州号，是专门赶来拦截清军运兵船的。方伯谦在确认对方是日本军舰后，命令济远舰和广乙舰做好战斗准备，但他心里面在默默祈祷着千万不要发生冲突。让他庆幸的是，日本的3艘军舰在行驶了一会儿后突然掉头转向离开，方伯谦悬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他命令军舰加速离开丰岛这个鬼地方。但显然日舰这次不是来兜风的，他们随后又一次180度的急转弯，利用高航速插进到清军舰队的侧翼，和清军舰队平行航行。日舰这么做的原因是在丰岛和宫井岛的狭窄航道上不利于军舰机动，而且日舰司令平井航三也很清楚，他们的3艘军舰的优势在于舰身两侧的速射炮，他们舰首的主炮射程没有济远舰的射程远。日舰通过2次大转向，让他们处于有利作战的位置。吉野舰是日本海军的旗舰，堪称当时的海上利器，有4216吨的排水量，22.5节的航速冠绝全球，更配备先进的火炮测距仪。而10年建龄的济远舰排水量仅2300吨，航速只有15节，连日舰的浪速号和秋津州号都跑不过。1000吨级的广乙舰在日舰面前更显单薄。在相差如此悬殊的情况下，丰岛海战开始了。74分，吉野舰率先向济远舰开火，3艘日舰凭借速射炮的密集火力对济远舰3面围攻。清军士兵顽强抵抗，济远舰的炮盾被日军大口径炮弹击穿，炮塔内死伤惨重。炮手在硝烟中拼死操作主炮，一位名叫黄承勋的年轻军官挺身而出接替指挥，直至被弹片击中手臂壮烈细伤，年仅21岁。与此同时，日舰炮火集中轰击济远舰司令塔，大副沈寿昌被弹片击中头部殉国，方伯谦被气浪掀倒，浑身血污中仓皇逃至躲机舱。济远舰在日本3艘军舰的围攻之下已经岌岌可危。为了帮济远舰解围，广乙舰管带林国祥指挥军舰高速冲向日本舰队，试图释放鱼雷，打乱日军阵型，缓解济远舰压力。吉野舰在海面上挖出一个大圆弧，躲开了广乙舰。广乙舰则改变航针，冲向秋津州和浪速，在距秋津州600公尺处，准备向舰尾逼近释放水雷，但秋津州猛烈回击。广乙舰还逼近浪速舰400米处发射炮弹，击中了浪速舰锚机。但在日军猛烈的火力下，广乙舰多处中弹，70余名官兵伤亡。在广乙舰奋力吸引日军火力的同时，方伯谦所指挥的济远舰不仅未能与广乙舰协同作战，反而趁机加速撤离战场。平井航三决定放弃追击广乙，让3艘日舰集中火力合击济远，广乙这才脱险。济远舰在撤退过程中向后方的吉野舰开火，有数发炮弹精准命中，成为丰岛海战中吉野舰遭受的唯一损伤。在日舰穷追不舍的时候，远方的海面上忽然出现2缕烟柱，但一时无法辨别其来历。为防止意外，日军指挥官平井航三下令浪速舰与秋津州舰保持机动，以应对突发情况。随后秋津州舰掉头寻找此前受损的广乙舰，想彻底摧毁广乙舰。浪速舰选择继续追击济远舰，而吉野舰则前往查明远处烟柱的来源。事实上，那2道煤烟正是由清军的运输舰曹江号与第3艘运兵船高升号产生的。高升号从大沽口出发，载有1116名军官与士兵，正前往朝鲜牙山。曹江号自威海起航，运送军饷。高升号率先与济远舰碰头，
但由于纪远舰正高速逃窜，方伯谦为摆脱日舰追击，竟然下令悬挂日本海军军旗与白旗。这一举动成为清军海战史上最为屈辱的时刻。纪远舰从高升号身旁疾驰而过，高升号上的士兵没有认出来是纪远舰。此时的方伯谦显然已经将自己此次出航护卫运兵船的核心任务抛之脑后，对毫无抵抗能力的高升号不管不顾。不久后，高升号又遭遇了浪速舰。浪速舰舰长东乡平八郎一时间犹豫，继续追击纪远舰还是拦截高升号。他最终选择了后者，因为日军此次出击的核心目标正是拦截清军的运兵船。浪速舰成功拦截高升号后，吉野舰与秋津舟舰也相继赶来。秋津舟舰在返回追击广乙舰的途中，发现该舰已在崖山湾潜水区搁浅，于是调转航向，重新回归战场。此时3艘日本军舰再次会合，平济航3随即下达新的作战命令，他指派浪速舰负责俘虏高升号，并计划将其押送至日本海军基地。吉野舰继续追击纪远舰，秋津舟追击曹江号。最终结果是高升号上的清军士兵誓死不降，日军遂命令船上的欧洲籍船员下船后直接将高升号击沉。与此同时，秋津舟舰成功俘获了曹江号。纪远舰在经历长时间的追逐后，平济航3担心追击过远且对水文情况不明，决定不追了，撤回战场。至于在崖山湾搁浅的广乙舰，其管带林国祥果断下令引燃弹药舱焚毁战舰，以免落入敌手。舰上幸存的官兵徒步向崖山的清军部队会合。7月26日清晨6时，纪远舰抵达北海刘公岛海军基地。然而方伯谦并未如实汇报战况，刻意隐瞒自己抛弃战友独自逃亡的事实。他将自己塑造成英勇作战的英雄，并将纪远舰战斗中悬挂白旗及日本海军旗的耻辱事件嫁祸于日军。方伯谦谎称在吉野舰追击纪远舰时，水手李世茂、王国成奋勇开炮，其中一发炮弹命中吉野舰的舰桥，另一发击毁船头，还有一发击中舰体，使吉野舰浓烟滚滚，狼狈逃窜，并在最后不得不悬挂黄龙旗起降。然而历史的真相终究不可掩盖，方伯谦在此次海战中的临阵退缩，完全是在长敌人志气，灭自己威风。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